是王阳明吗？是。王阳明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他出医院了，在路上了。哎呀，这个马后炮，活儿都干完了，他回来了。你倒是挺倒霉的啊，每次来我家，哎呀，都得帮着我干活儿，吃个饭太不容易了。我也没干什么活，光添乱了。马上就要干很多活儿了，过来帮我拿下东西。姐，啊，你这心态可真好。嗯，这家里都发大水了，你还有心思打水仗？这要是我回家看见这么一烂摊子，我就抓狂了，只能等着保安、修理工、保洁来救我了。唉，我呢只能自己救自己，谁也指不上。咱俩情况不一样啊，对不对？你家里那么多人手，那我指得上谁啊？放这儿吧。那哈密他爸呢？也不帮你忙吗？他倒是想帮忙，可真帮不上忙。他在哪儿啊？做什么的？这么忙？对不起啊，这个人隐私。啊，也谈不上什么隐私。他跟我一样，也是搞设计的，比我还忙。不过，3年前去世了，过劳死。真对不起啊。有什么对不起的？又不是你干掉的。那个时候哈密年纪还小，我父母身体又不好，所以也帮不上忙。王阳明又在考博。不过，所有的一切，咬咬牙就过去了，过去了。是，都过去了，可以重新开始了。你那个，我看一下，前面直走右拐。ICT 是啊，左手边。小周。王大夫，这是那个手术的病人的病历和心电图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怎么样？还得等一下结果呀。嗯。王阳明。还真是你，好长时间不见你了，看谁都觉得是，其实都不是。刚才你那背影一进去，出来一个男警察，真以为自己又花眼了。这回是真的吧？你来医院干什么？啊，有个嫌疑人身体不舒服，带他过来做个检查。情况怎么样？等结果呢。想着过来看看你，没想到你还真在。我今天有3台手术。好，快去吧。上次麻辣烫那事儿，实在对不起。下次什么时候有时间啊？我们这个案子马上快结了，我呢向领导请了年假，大概1个星期的时间吧。所以，如果你什么时候有时间，我都能陪你。真的？不好意思啊，媳妇来太突然，没忍住。好了，你要是有空了，就直接给我发信息，我尽量给你打电话。哦，太好了。
我走了。我走了。还有，我也想你。快去吧，3台手术了。啊，对，走了。好，开始打造影机。好，换个体位。同样是徒弟，怎么人家用的就那么顺手啊？这祖老师，下台手术咱换助手吧，你带王明，我带刘飞。陆老师啊，咱能别没事找事儿吗？这怎么是没事找事儿啊？既然咱们都是一个工作组的，就应该资源共享啊，是不是王组长？应该是这个道理。你看看，不能老是你爸这诸葛连弩，我这只能用小弹弓了呀。那行，那个王组长，下台手术你来啊。收到，苏老师。谢谢你啊，师傅。你这真是用心良苦啊！这样我2边手术都可以练了。我只能帮你到这儿了。好了，刘飞，你先下台，准备下台手术。好。王组长，走，一起准备啊！师傅放心吧，小弹弓子一定给你升级成诸葛连弩。祝你梦想成真。我们现在要进行桡动脉穿刺，在整个过程当中会有点胀，有点痛，这都是正常操作，你不要担心啊。没关系，大夫，你正常操作就行。专业的事儿交给专业的人，我放心。看看人这觉悟啊，要不说人是老总呢。哎，大夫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像这种手术正常需要多长时间？每个人的具体情况不一样，通常在1个小时以内。哦，也就是说我1点半进来的，2点半左右就能够完成。我呀，今儿3点啊，还约了一个电话会议。这样，大夫，要是我的手术不能按照正常的时间内完成啊，麻烦你通知一下我的助理，他就在门外。谢谢啊。好，
我说您做手术也不给自己留点休息时间。能躺在这儿啊，就算是休息了。好，准备镜头4。有点眼力劲儿啊！多跟左老师学学，人技术比我强多了。哼，你总算承认这一点了啊？那你倒是展示一下啊！王阳明啊，独立转过导丝吗？观摩过很多次，平时也练过。主要行进路线呢？从宫动脉到叶动脉，锁骨下动脉，头皮干动脉，主动脉窦底。王阳明，你来。看我干嘛？看屏幕。顺时针转。慢一点往里送，往前送，轻一点。对，就是这儿。再顺时针转，再往前试一下，再送，慢一点。快了，够上了。把导管顺时针旋转，进入左窦。要再怎么转动才能进入关脉的开口啊？这里面一定有迹可循。哎，菲菲，刘大夫，就这点事儿，你磨叽半个多小时了。你这才第一次上手，你先练个几百次再琢磨规律的事儿啊！不行，你快起来。只有我们把解剖的位置弄清楚了，才能把方法研究透彻。快起来！我不研究，我累，我要休息。你累什么？我需要你。安康医院需要你啊！乖，起床了！快起床了，刘大夫！起床了！起床了！乖，刘大夫，起床了！快，下！哎，下来！你不是等你女朋友微信的吗？啊，快回你了吗？对呀，哎，我手机呢？还没回我，欠费了，没信号。哎，你快点起来啊，等我回来。我把我下周休息的时间都发给你了啊，上午的、下午的、晚上的，只要哪天你有空，我都行。我没有催你的意思，知道你忙，等你忙完再回啊，别耽误你工作。我不急，咱们来日方长。破广告瞎贴什么？
妈，我回来了。儿子回来了。嗯。儿子。啊。妈问点事儿呗。你那天送冯新颖，你们俩聊什么了？这都过去这么久了，我不记得了。哎呀，妈不是跟你说过吗？选择不同的婚姻，就是选择了不同的人生。如果你选择了冯新颖，你就等于选择了一条上升通道，它可能是你这辈子最大的成功。这话我就听不懂了，怎么就我选了冯女士，就是我后半辈子最大的成功了呢？这不明摆着的事吗？你从小到大，妈都管不了你，那怎么办？如果你要是能跟冯新颖的话，他把你硬往上拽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你可能也就进步了，是不是？嗯。有一句话说得好啊，女人要是嫁对了丈夫，就等于2次投胎。其实，这话对你也需要。开门，菲菲，菲菲。我知道，冯新颖最大的问题就是人家比你强，但是你就连往上够一下的努力你都不想有啊！菲菲，我自己的妻子我自己选。你要能选好，我就不操这份心了。真是管不了。你干嘛去啊？你说的对，我是该选择我自己的生活了啊！哎，你这个血管状况不是太好，比较细，钙化多，余区也多，所以冠状动脉穿孔和由此引起的心包积液发生的可能性也会大一些。是。但是咱们现在支架手术的技术非常成熟，可是呢，医学没有100%，总有意外的几率发生。放心，这个我们都理解。头一次啊，这做术前谈话这么顺畅，看来你们这个之前也没少做功课。我们也是做介入手术的医生，但我们是县医院。哦。我说呢，同行。对对，所以有的时候我就在想啊，你说要都是同行生病的话，那我们的工作效率能挺高的啊。乌鸦嘴，不好意思啊，陆医生，他这人就这样，生病了都没个正形。开玩笑嘛，我这都是小毛病，而且生病也挺好的，有人陪，有人照顾的。我们俩结婚2年多了，头一次待这么长时间。哦，你们是两地生活是吧？他也是我们医院的大夫，但是呢，这一周总有这么几天，不是他值夜班，就是我值夜班，老是待不够。你怎么什么都说呀？这时候还能吃把狗粮，挺好挺好，保持这种心态啊！准备手术。谢谢陆医生。没事。哎，陆医生，有个不情之请，不知道。哎，说。我媳妇正在考主治医师，所以一会儿手术能不能让她观摩一下？我知道这个不符合规定，但是你看我们是小地方来的，没机会到这么好的医院学习，好不容易有个学习的机会，所以我就想让她。大哥，你都生病了，我哪有心情学习啊？哎，咱能不能老老实实的做个病人啊？踏实的把这个手术给做了，行吗？是我知道，但是机会多难得呀！你知道这是哪儿啊？医科大附属安康。我知道啊呀。哎呀，我真是服了你了，自己要手术，还要把自己当案例，啊，心脏都要插管了，还不忘学习跟考试。就是你怎么想的呀？那这么说您同意了？没，你这股劲儿呢，我很感动。但你太太说的对，
你想想那场景啊，你在里面躺着，心脏插着管儿，你还让你太太在外面看，拿笔记做学习，这不太现实吧？哎呀，没事儿，我就说，你千万别听他的啊。这样，听我的，啊，你还年轻，以后路还长着呢。等你出院了，如果说你们夫妻俩想要看手术的话，随时找我啊，我给你们安排，让你们看个够。好，谢谢陆医生啊。哎呀，有眼光，这老公找对了。走吧，谢谢啊。谢谢。怎么回事啊你？生着病呢，你还怎么想的？确实机会难得呀。哎，他刚才是不是说以后可以随便看？行了行了，快点睡。哎呀，那就以后再看吧。躺下吧啊。警救不住，休息了，你这不是拿着病人休息吗？不是，你现在吵什么吵啊？医院保持安静，知道吗？左老师，不要出院。我们怎么那个？行，我去看看，我去看看。别堵着了，去那边待着吧。哎，这是怎么了？听说你要出院呢？哎呀，哎，慢点慢点。左大夫啊，哎，我想跟您商量个事儿啊。我们公司有个项目啊，已经谈了好几年了，马上就要谈成了，我必须得亲自去一趟，所以我想申请看看能不能提前出院啊。你目前的状况是这样的，最严重的一根血管呢，达到了65%的狭窄，虽然还不到放支架的地步，但是紧张、焦虑都可能引发症状，所以我建议你啊，您的意思我都明白，人的身体啊。就是一个1，剩下的后边都是0。如果身体不好了，其他的呀都是浮云。我们这边建议您派您的下属。嗨，这如果我的下属能办啊，那早就办成了。这个事儿啊，一旦成功了，我们公司会走向一个新的台阶，所以我必须得亲力亲为。这样吧。祖大夫，你给我1天假期，我保证按时服药，谈完了我立马回来，我说到做到，行吧？那家属跟我出来签个协议吧。哎呀，大夫，谢谢了啊！你别管我，你赶紧去签字去，行，快去！哎。你好，有一件事情啊，我必须要提前跟你说清楚。虽然他目前的状况不是最严重，但是存在巨大的风险，70%的狭窄就有可能因为斑块破裂引发心梗，这一点我必须要告知你。最好还是做做患者工作，让他再等几天。赚钱的事儿，他等不了。那好，那你跟我走吧。老东北穿刺完成了，现在进导丝。没什么不舒服的地方吧？怎么不说话了？紧张了？刚才不是还跟我聊造影仪的事呢吗？做过那么多手术，见过那么多人，别紧张。但是终有一天自己躺在这儿才知道，原来是这种感觉。你说就这么大点的地方，躺在这儿一动不能动的，确实挺无助，也挺害怕的。是啊，好多人都以为医生生病不害怕，其实更害怕。你咋能记清楚啊？不管危险的概率是0.1还是0.01，一旦发生在一个人身上，那就是100%喽。要通过于区的地方啊，你放松，正常呼吸就好。这回终于知道什么是换位思考。回去以后，我一定能成为一个更好的医生。
你看这块很狭窄，钙化也多，所以过这儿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方向跟角度。是挺难的。没事，我来试试。陆毅啊，不行就别做了。我觉得还是稳妥一点比较好。如果都要稳妥的话，咱什么事儿都别干了。难度太大了吧？在这儿，如果这次你是主刀大夫的话，你会怎么办？再试一次呗。手术的风险小于疾病的风险，冒险还是值得的。行，你能理解，我就敢做。刘飞，血压掉了。穿了，给氧，多巴胺10毫克，请推。好。陆毅啊，心包穿刺我来，剩下的该干嘛干嘛。准备球囊。多巴胺10毫克，盐水20，进推。注射完毕。钱囊来了。太谢谢你们了，真的太谢谢了。啊，也帮我谢谢刚才那几位医生，你们处理的太及时了，太有默契了。我也挺佩服你的，躺在病床上还能那么冷静。虽然说出了点小问题，但最终结果是好的，你也没白遭这茬罪。明白。我是患者，但也是医生。你会是个好医生。回病房吧。陆大夫，能拜托你一件事吗？说。一会儿跟我媳妇儿说，我被安康的医生夸了。好。太累了，一动都不想动。饿呀！真希望天上掉个馅饼。这时候知道为什么都盼着天上掉馅饼了。谁想的这么娘？没品位。怎么叫你班主任了？
出来住了。跟家人吵架了？布阵摆烂呐！啊，排骨汤，请你们喝。哎呦，这救世主啊！谢谢啊，雪中送炭啊！一起吃点吧。我猪肉吃过了。哎呀，看看，哎呀，哎，真香！啊，我替你们先尝尝啊。嘛呢？长幼有序不知道？你先给师傅盛一碗。味道怎么这么熟悉呢？我想起来了，这不是上次你给包大夫煲那汤吗？你还说是请我喝的，我这怎么这么熟悉呢？一股鹿意味儿。哎，托以木桃，报之以琼瑶，非报也，永以为好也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包大夫用陆老师原汁原味配方煲的汤，不光是为了报答您，也是为了跟您缔结美好的情谊啊。师傅，包大夫的情谊，您得着。别闹！你们先吃啊，我去拿洗手间。罗老师，别闹！包大夫，你也会煲那汤，而且煲的跟我那么像。当然像啦，我就是按照你给我的那个配方专门为你煲的。为我煲的啊？你说大火转小火，慢炖2个小时，苦瓜要最后放，放早了颜色不好看，对吧？没错。你对豆蔻过敏，所以我也没有放豆蔻，对吧？哎呀，这你都记得，你太费心了。哪有啊？我主要是想好好谢谢你。你看你帮了我这么多，还给我找了那么多病例让我学习，谢谢陆老师。哎呀，赠人玫瑰，手有余香。君子忧人之忧，成人之美。以后有任何问题，随时找我。肯定的，我以后肯定还有很多地方要麻烦你呢，别嫌我烦啊。不会。那我赶紧去，赶紧去。托以木桃，报之以琼瑶，非报也，永以为好也。没有事吗？上洗手间啊。你们2个记着啊，吟诗作对啊，一定要当着姑娘的面。这姑娘走了以后啊，叫做自我陶醉。刚才你们看到的就是典型的反面教材。庸俗。喂，12床家属吗？尽快打 ICU，人昏迷了。怎么会突然脑出血呢？他没有脑血管的病史啊。突发性的，原因还不清楚。刚才省内省外的医生也做过会诊，初步判断可能是先天的血管畸形。那他现在脑干大量出血，脑神经给压成圆形了。大脑的出血量已经占了1半体积，脑实质也受到了严重的损害。出血量太大了，压迫了呼吸中枢，现在做手术已经没有意义了。我们现在需要考虑的是
是否插管上呼吸机？就算插上呼吸机，也只能暂时维持生命。但是他永远都醒不过来了。只能靠这些仪器维持，浑身插满管子。永远躺在 ICU 里。刚从医学院毕业的时候，我们看过一个纪录片，说 ICU 里的病人，即便是头脑神志不清，但是身上的每一点疼痛和插进身体里的每一根管子，都能清楚地感受到。但是张不开嘴，无法呼救，就像是困在自己身体里的囚犯，特别孤独，特别痛苦。我们当时就约好了，一定不让对方受那样的罪。我以为那会是我们到70、80岁走不动路的时候。没想到这一天来得这么早。你也是医生，我们都是同行。你刚才说的对，最好的选择，就是放弃。作为医生，我知道我该做什么。但是作为妻子，我做不到。我做不到。真的一点办法都没有了吗？其实医学发展到现在啊，我们能够治愈的疾病不到10%，40%是尽量控制，剩下的50%，尽量延缓吧。到头来还是无能为力啊。我在一本书上面也看到过，
对于那10%，我们要全力以赴；40%的，也要放手一搏。剩下那些无能为力的，我们医生能做的，不过也只是尽量降低他们的痛苦。哎呀，如果有那么一天，我也希望有个人帮我选择放弃，让我平静的离开。喂。现在什么情况？患者52岁，岁数不值钱的小病。拜托你了，你这样舅舅干什么？这是不要吓唬小舅！大夫，大夫！您不签字儿的话，我们是没法做手术的。我再跟您说一遍，他现在是前臂广泛心肌梗死，如果不做手术的话，随时都有猝死的风险。您明白了吗？医生，我也说了好几遍了，他的2个孩子都在国外，我做不了主。您是他的直系亲属啊，您签字儿也有法律效力的。我做不了主，还是等他的孩子回来再说吧。那都猴年马月了，现在不做手术，人都活不过今晚。我也是没别的办法了。在沉重里霹雳呼吸，当下和失望。